这只是经历了30年光阴的劳力士日志16233，沧桑的岁月没有摧毁它，可是抵不过表主一夕之间给他来了一个3下5除2。今天又接了一个比较挑战费力气的活。这位广东的表主因为一场意外，让这一款坚挺了30年的手表为他挡下了沉重的一摔，内部全部震裂，外壳变形。表主以命令式的口吻对我说，不惜一切代价修复好它。那接下来就是沉浸式的里里外外的修复、翻新、保养，看一下会经历哪些工序，所执行的标准工作的内容最终达到了效果，能否恢复当年应有的标准，我们一起拭目以待。关注我，下集更精彩。